今天收到一块卡地亚伦敦系列腕表，该腕表42毫米表径，银白色圆形表盘，搭载的是卡地亚自产的049自动机械机芯，剑形蓝钢指针，罗马数字时标，18K 玫瑰金表壳，棕色鳄鱼皮表带，是一款比较经典布局的腕表。我们来观察下腕表，表壳上有不少划痕，清晰可见。指针不走，把头脱落。我们再来拆解下机芯，发现自动陀松动，应该是手表受到撞击，使其松动，进而引发了手表的偷停。我们需要更换自动陀。我们再进一步拆解机芯，发现齿轮生锈，需要对其进行除锈。机芯全部拆解完成后，我们对机芯进行全面的清洗保养，再对表壳进行抛光翻新。全部完成后，我们来测下走时和防水，没有问题。我们将手表抛光翻新后的画面进行对比，发现抛光翻新后的手表焕然一新。最后，我们来欣赏下被我们修复后的手表。